要是这样，你就退下吧。虚竹，你是本派的第3代弟子，按说你没有资格和吐蕃国第1高手过招，但是国师万里远来，良机难得，你就用你的罗汉拳和韦陀掌，请国师指点几招吧。是。国师，小僧得罪了。师傅，服了吗？少林连环腿，好内力！你怎么老用黑虎偷心这一招啊？真会，这么多少林绝技啊！慧伦师兄，虚竹的功夫是跟谁学的？这哪是啊？这我也不知道啊。如影随形腿。对，正是少林72绝技中的龙爪功。国师，手下留情。身份还斗不过少林寺一个小辈，竟用暗器偷袭，实在不成体统。不要你的东西！不要杀他！是。少林寺以多打少也就算了，怎么还藏有女色？100年圣域，原来如此。今天我可是领教了。
少林寺戒律森严，必会秉公处置。此事与国师无关，国师一路奔波劳碌，请先往客舍休息，待老衲查明真相。国师，请。虚竹擅犯杀、淫、昏、酒4大戒律，罚当众重打100棍。多谢太师叔慈悲，弟子虚竹愿受责罚。你擅自学旁门武功，从此以后你就不是少林弟子了。弟子死不足惜，敢请太师叔不要逐我出寺。你既为逍遥派的掌门，又为缥缈峰灵鹫宫的主人，应当出寺还俗，不能再做佛门弟子。少林寺对弟子恩义深重，弟子不孝，有负众位教诲。众位师傅的教诲，弟子永生无忘。慧伦，弟子在。你身为虚竹的授业师傅，没有好好教诲，责无旁贷，罚你受杖30棍。弟子知错，愿受责罚。太师叔，弟子愿代师傅领受30杖责。既然如此，虚竹受杖责130棍。虚竹现在还是少林寺的僧人，出寺之后，你就是逍遥派的掌门，灵鹫宫的主人，与本寺再无瓜葛。本寺上下须加礼敬。几大帮派前来拜山。走，看看去。行吧，虚竹，万法没有高下，在哪里修行都是一样的。从今以后，一定要记住诸恶莫作，众善众积。回僧房收拾收拾，下山去吧。是。弟子想受完杖责，再下山不迟。各位英雄，今日大家来到少林，第4蓬荜生辉，但不知大家到这里到底是为了什么事啊？我们接到丐帮新任帮主庄聚贤的英雄帖，约大家今日来少林立中原的武林盟主。这件事情，丐帮为什么不正面告知我们？玄生大师，我10天前接到帖子，觉得事情有点蹊跷，想提前通报，从江南赶来，一路上费了4匹马，还是没能提前赶到。我3天前接到帖子，立刻从河北赶来，但还是晚了一步啊。难怪大家这么巧一起到了，原来路远的发帖早，路近的发帖晚，大家个个马不停蹄的赶来，都是刚好到。这是丐帮早已计算好的吧？庄聚贤是什么人？他怎么还没来？大理国镇南王段正淳殿下驾到。
镇南王亲临少林，老衲有失远迎。大师，说话何必这么客气？未能事先通报贵寺，就前来打扰，大师见谅。国师，你怎么还在此地？此地已在少林寺之外了。犬子段誉不才，国师把他带到中原来，一路上多有教诲。段某还没有向国师道谢。段公子，可惜了，可惜了。国师什么意思？段公子来到中原后，认识了一位姑娘，从此以后便追随于石榴裙边，什么雄心壮志都没了。那位姑娘到东，他便随到东；那位姑娘到西，他就跟到西，变成了一个游手好闲、不务正业的轻薄子弟。这个难道不可惜吗？这不孝之子，并非不孝，孝得很，孝得紧。有其父，必有其子嘛。哎，你这个蛮夷和尚，你不想活了吗？犬子现在何处？国师可知道？请告诉在下。王爷不必担心，我三弟现在很好。小师傅最近见过犬子？是啊，前些日子我跟三弟在灵鹫宫喝得大醉，后来父亲，父亲，孩儿在这儿呢。啊，父亲，最近身体可好啊？啊，顽皮！二哥，你又做和尚了。段公子在此，王姑娘就在附近，慕容复也该来了。你说什么？慕容公子既然到了少室山，怎么还不现身？慕容复现在正在山下和丁春秋恶斗，要能活下来，很快就会来的。你们还不去看看热闹？段云清。这里啊，太凶险了，我背你出去吧。我也没受伤，有没有给人点穴道？我自己会走。再说，表哥武艺高强，他会保护我的。哎，王姑娘，你看我父亲在那里，他也来了。丽尊是从大理来的吗？你们父子好久都没见面了，对不对？是啊是啊，王姑娘，我带你去见我父亲好不好？他呀一定会喜欢你的。哎，我不见。为什么不见呢？王姑娘，你看我二哥虚竹也来了。哎，还有那个南海恶神是我徒弟。星宿派丁春秋，你来我少室山是要向我少林派挑衅？各路英雄，请作壁上观，看我少林如何抗击西来高人。表哥，怎么样？没事吧？少林自称中原武林首领，依我看，实在是不值一提呀。就是啊！天下武林只有星宿才是正统，此外全是邪门而来的。
好像丁春秋和他的虾兵蟹将都在这儿。不错，他们的确来了很多人。哈哈哈，太好了，省得我千里迢迢去星宿海杀他们了。那不是阿紫吗？哎，那好像是咱们的女儿阿紫呢。看不清啊，好像是阿紫。别急，等等看。星宿派的弟子听着，本门规矩，谁的武功最高，谁就是掌门；谁有能耐，谁就可以当掌门人。丁春秋已经是我手下的败将了，他已经给我磕了18个响头，难道他没告诉你们吗？丁春秋，你身为本门的大弟子，怎么可以欺师灭祖、隐瞒师弟呢？沙子，本派掌门人确实是谁的武功高就让谁来做。你既然把大旗都竖起来了，应该说还有点真功夫。沙子，过来，接我3招。我是跟阿紫比武，你凭什么插手？师傅，老狗，在老仙面前撒野，你找死！庄聚贤，你是丐帮的帮主，为什么不用你们丐帮的功夫，反而用我们星宿派的毒功？本帮行事一向以仁义为先，庄帮主怎么能在天下英雄面前使出这样的邪功呢？这不和星宿派同流合污了吗？是啊，要是乔帮主还在就好了。丁老怪，庄帮主可是我的护法，你打败了他，再来跟我决战也不迟啊。至于这星宿派的功夫嘛，当然是我教的喽。庄聚贤，你再动我就使腐蚀毒功了。啊不，万万不可！你不想让他死，你就饶了他吧。他是本派的叛徒，我不杀他杀谁？你已经弄瞎了他的双眼，求你放过他吧，我会重谢你的。要我不杀他也容易，你必须答应我几件事。答应，100件，哪怕1000件也答应。他怎么这样？马上重归我门下，做我的弟子。是，弟子有，弟子庄聚贤给师父磕头了。我帮是天下第1大帮，帮主怎么能拜星宿老怪为师呢？就是啊。师父，你别杀他，别杀阿紫！师父，弟子庄聚贤为你上刀山下油锅，不倒我在所不惜了。师父，庄聚贤，你马上就去把少林寺的方丈给我杀了。可我和少林方丈无怨无仇啊！你竟然敢违抗师命吗？不怕我杀了他？不，师父，我去。少林寺玄慈方丈，听着，少林派是武林各门派之首，丐帮是天下第1大帮。今日咱们要分个高下，胜者为武林盟主，败者服从武林盟主号令，不得有违。天下各路英雄好汉，有哪位不服，尽可向我武林盟主挑战。丐帮和少林派有数百年的交情，从来没有伤过和气。
不知庄帮主今天为何前来挑衅？各路英雄都在这里，是非曲直自有公论。老衲有一事不解，还要请教。什么事？庄帮主已经拜金先生为师，那自然算是星宿派弟子了吧？这是我自己的事情，与你无关。星宿派乃西域门派，不是我大宋武林同道。我大宋立不立武林盟主和星宿派无关。就算中原武林要推举一位盟主，也和星宿派的弟子无关吧？不错，少林方丈说的很有道理。